不朽蛮荒以极快的速度蔓延周遭虚空，瞬息间就把太虚以及猎神宫所在的虚空吞了。顷刻间的速度，想要带领着这几十万的军队离开根本没有可能。当然两头太虚神士自然也是如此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扭曲虚空强行进去到了属于不朽蛮荒的空间之中。周遭场景变换，原本漆黑的虚空变成了五彩斑斓的混沌空间，此刻他们便是已经强行被圈入到不朽蛮荒当中。凄厉的惨叫声只是在片刻后便是响彻开来，很显然有人触碰了规则。顿时间便是看到整个地面上出现了无数的巨大藤蔓，如巨蟒一般破土而出，朝着触碰了规则之人发起猛烈的攻击。至于是如何触碰了规则，触碰了什么规则，他们甚至都没有回过神来，因为此地的规则太多，一个不小心便会触碰。也不等他们反应过来，似乎已经遭到了不朽蛮荒中规则的围杀。最令人抓狂的是，看着空荡荡的四周，竟然找不到任何敌人的身影。触碰规则之后，那根本斩不断的藤蔓疯狂攻击席卷。不仅如此，除了藤蔓，还有无形的规则之力席卷，只要实力稍弱者，即使头晕目眩，口鼻控制不住的流血。一时间，猎神宫和太虚都落入了下风，主要是不知道该如何还手。太虚这边同样如此，看不见任何人的身影，但是攻击却会从四面八方掠来，仿佛有着无形的敌人对他们不断施展攻势。那半空当中的云层化作了一只只数百丈的巨掌从天而降，朝着两头体型巨大的太虚神士轰击而去。公主，得想想办法，否则我们全军都会被耗死在这里。袁维看着此刻被规则折磨的几十万人，对规则之力更是无可奈何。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找到你弟，若是用上全部力量去对抗这规则之力，那我们便真的中了你弟之计了。杜尚率先开口说道。我想找了，他已经来了。就在此时，只听见祖赤分身缓缓开口，两道分身皆是在巨型飞兽上站起身来，看着前方瞳孔骤缩。在这不朽蛮荒混沌的空间当中，只见一道倩影悬空而立，手里还抱着一只兔子，只不过龇牙咧嘴的看起来更像一只狗。没错，真的是女帝，我听闻女帝复苏后就喜欢抱着一只白色的狗。袁维认真无比的点点头，看着远端的倩影，他的瞳孔也是骤缩。尽管没有感受到对方任何的威压，但似乎看见女帝伫立在远端的时候，那种威压和压迫感便是不由自主地席卷全身。当然有这种感觉的不仅是袁维，也包括祖赤，毕竟这可是玄阴真界曾经真正意义上的神，这让他们如何不惧呢？他们说你是狗。女帝笑了笑，认真地对冰运兔说道。冰运兔发出阵阵低吼声，龇牙咧嘴。兔子可不会是你这模样。女帝又道，冰运兔也只敢在女帝怀中龇牙咧嘴，一副欲要冲出去的样子，但好像女帝强行拉住他，不让他冲出似的。不料，女帝一松手，直接放开了冰运兔，后者没控制住，一股脑就冲了出来，失去了女帝的怀抱，咻的一下又冲了回来。只是女帝放手将她放在头上后，再度龇牙咧嘴。兔掌人势可谓是展现得淋漓尽致啊。此时祖赤分身伫立在巨型飞兽之上，然后朝着女帝抱拳拱手，重重一拜。女帝，既然已经陨落，后辈之事我不让后辈们自己解决。祖赤的声音传荡开来，他是个聪明人，其实萧炎始终在其眼里都不是真正的威胁，不过他却将萧炎当做了导火索。嗯，你说的很有道理。女帝点点头，赞同地回答道。祖赤愕然，一时间不知如何回答。
你弟同意，是否请他出来？就让我们一较高下，谁生谁死，用实力来说话。你弟答应得太突然，以至于祖赤都没有反应过来。玄奇继续说道：你让谁出来？你弟一脸不解，大眼里蕴含着秋波，疑惑的模样看起来美丽又俏皮。祖赤闻言嘴角微抽，显然知晓女帝是在明知故问。她模仿我的样子，想必也是冲我而来，女帝就不必在这里浪费时间了。祖赤沉声道：那你说的可就不对了，她可是你的前辈，这里只有你是后辈，作为后辈，对前辈说话的时候最起码的尊重你都没有，这一点上你可做得不对。女帝笑着说道，话音一落，抬起纤细的手指便是朝着祖赤的分身隔空一弹。顿时间，祖赤说话的那具分身如遭重击，整个身形便是轰然往后倒射而出，五脏六腑皆是破碎，胸骨传来噼里啪啦的声音，不知断掉了多少骨骼。倒射之间更是一大口鲜血喷出，夹杂着碎肉，倒射了数百丈之后方才稳住身形。尽管破碎的内脏以摧枯拉朽般的速度恢复，但这一击是女帝给予的警告。据说猎神宫的公主城府极深，如今看来传闻倒也不假，你联手来自其他世界的力量，今日真正的目标应该是我吧。至于那些虚伪的说辞，倒也大可不必。女帝的声音再度响起，目光看向了太虚一种。联合其他世界对付自己的世界，这等行为你可知是属于背叛吗？祖赤这具分身刚刚恢复，女帝再度伸出手掌，祖赤分身瞳孔当即骤缩，在其身后云雾化作了一道巨大身影，巨掌便是朝着祖赤分身狠狠拍去。祖赤分身想要躲闪，不过尽管他用尽了全力，竟是也无法动弹分毫。巨掌眼看着便是朝着祖赤分身拍来，这一击足以粉碎掉他这具分身。就在这时，忽然一道巨大的能量光束从远端激荡而来，直接轰向了这巨大的云雾身影，轰然间便是粉碎掉了其云雾凝聚的巨大身影，祖赤的这具分身才得以没被女帝给拍死。看样子请来的帮手还真的会出手帮你，说说吧，你给了他们多少好处？女帝不怒反笑，倒不是她不生气，似乎从始至终也未曾见过女帝在哪件事上动过一丝怒气。